处理快乐的回忆和悲伤的回忆是心理健康和情感管理的重要组成部分。每个人在生活中都会经历各种各样的回忆，这些回忆会对我们的情感和心理状态产生深远的影响。如何有效地处理这些回忆，既能帮助我们维持心理平衡，又能促进个人成长。快乐的回忆。快乐的回忆是我们生活中宝贵的财富，它们能够为我们提供幸福感和动力。处理这些回忆的方式可以分为几个方面：珍惜和反思。快乐的回忆常常能带来愉悦的情绪，回顾这些美好的时光，可以帮助我们保持积极的心态。珍惜这些回忆，不仅可以让我们感受到过去的幸福，还能够激励我们在未来的生活中追求更多的美好。通过回忆和反思，我们可以更好地理解那些幸福时刻的来源，从而在生活中创造更多类似的经历。分享和传递。与亲友分享快乐的回忆，能够增进人际关系，同时也让这些回忆得以延续和发扬。分享这些经历不仅能让我们重温快乐，也能让他人感受到我们的喜悦和满足。传递快乐的回忆，还能够让我们在与他人的互动中获得更多的支持和鼓励。记录和保存。将快乐的回忆记录下来，能够帮助我们更好地保存和回顾这些美好时刻。无论是通过文字、照片还是视频，记录下来的回忆能够成为我们生活中的珍贵纪念。在未来的时光中，当我们感到疲惫或遇到困难时，翻阅这些记录能够给我们带来安慰和鼓励。悲伤的回忆。处理悲伤的回忆则需要更加细致和耐心的对待，因为这些回忆可能会带来负面的情绪和心理困扰。以下是处理悲伤回忆的一些方法：接受或面对。首先要接受这些回忆的存在，面对它们带来的情感冲击。否认或压抑悲伤的回忆只会使情感问题更加复杂。允许自己感受到这些负面的情绪，并承认这些感受是处理悲伤回忆的第一步。接受情绪的真实存在，能够帮助我们更好地面对和处理这些回忆。表达和释放。找一个安全的方式来表达和释放悲伤的情感。可以通过写日记、倾诉给朋友或专业的心理咨询师，甚至通过艺术创作来表达内心的情感。表达和释放悲伤的情感，有助于减轻内心的痛苦，并且能够帮助我们更清晰地理解自己的情绪状态。寻找支持。在处理悲伤的回忆时，寻求支持是非常重要的。朋友、家人或心理咨询师的支持能够提供安慰和指导，帮助我们更好地处理这些情感困扰。与他人分享自己的感受，可以减轻孤独感，并且从不同的角度获得帮助和建议。学习和成长。悲伤的回忆虽然痛苦，但也可能带来成长的机会。通过反思这些经历，我们可以从中汲取经验教训，提升自我认识。学会如何从悲伤中找到意义，并将这些经历转化为个人成长的动力，可以帮助我们在未来面对类似情况时更加成熟和坚韧。调整和放下。最终，学会调整自己的情感状态，并逐步放下悲伤的回忆，是处理这些回忆的重要一步。放下并不意味着忘记，而是接受并使自己从过去的困扰中解脱出来。通过调整心态和生活方式，我们能够更好地走出悲伤的阴影，迎接生活中的新挑战。总结来说，处理快乐的回忆和悲伤的回忆需要我们用不同的方式来应对。快乐的回忆可以通过珍惜、分享和记录来增进我们的幸福感和生活动力，而处理悲伤的回忆则需要接受、表达、寻求支持和逐步放下。通过这些方法，我们能够有效地管理自己的情感，保持心理健康，并在生活中不断成长。